呀，这个车骑到这个位置了，拐弯的时候一把没拐过来，车倾的有点严重啊！你看这前面轱辘成这个样了，想卸车的话也不敢卸，一个挖机的话也卸不来，得两个挖机啊！我呢，给它扶着点，或者说前面给它薅着点，然后那个挖机过来以后呢，咱给它卸了啊。咱看它能摁下去吗？哎呦，我去，这不行，感觉它摁不下去，这斜的有点严重啊！我操，这也不行啊，这不行不行不行，这个角度的话还得卸车，换个角度啊，换个角度卸车呗。哎呀，司机不听话啊，我想给他卸点，他让我从这扒拉点，这说实话扒拉这点感觉用处不大，你知道吗？都是开挖机的，其实都能看出来啊。我说卸了不实在不行的话给你重装不就完事了吗？司机不乐意啊，这样卸车的话还是卸个老皮，卸的一个偏车，你知道吗？为啥呢？因为左边卸的多，右边卸的少，我感觉效果不大啊。最好的效果是把这个后挡门给它打开。试试，咱试试。哎，下雨天确实干这活的话不咋好，实际有的时候也不当心，当点心其实问题也没事啊。让他使上劲儿了，咱也同时给他发力啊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。不行不行不行，算了算了算了，别，这回的话应该就差不多了，咱试试啊，看看行不行。让那个挖掘机呢，让他那个挖掘机呢挪一下地儿啊，倒腾一下位子，好好的合作一下，然后同时摁喇叭，哎呀就出去了。哎呀，整的他妈的这就可以了。哎呀很麻烦，操，喜欢的老铁呢双击关注一下啊，每天跟大家分享点开挖机的技巧与经验，谢谢大家。